夏天饮料陷阱三，零卡能量饮料。那大家要特别注意咯，这些饮料能够快速提神，其实都是跟身体预知来的。这些能量饮中提神的成分呢，其实就是靠咖啡因。这些咖啡因如果摄取到大量啊，可能会对我们的心血管系统啊造成一些负面的影响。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吴甄景医师。夏天呢是许多人减肥的高峰期，却也是充满各种饮料诱惑的季节。那在今天的影片当中，我想分享一些关于夏天饮料的陷阱和破解你以为零卡就不会影响减重的迷思。往下看之前，请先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也欢迎有减重困扰的人来诊所找我聊聊哦。夏天饮料陷阱一：无糖手摇饮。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遇过这样的情境，每次到下午时分，办公室总会大家开始纠团订饮料，但是大家都会觉得啊，我在减重中，不然订个无糖好了。但是无糖的饮料会想要加一点点料，像是加一点点野果啊、珍珠、芋圆之类的。那这些料啊，其实通常都是用糖去熬的，它的热量和糖分其实都蛮高的哦。那第二个，有些人就会想说，好吧，那我点无糖茶，但是再加奶总可以吧？但是这个时候要注意，很多奶茶加的是奶精粉。奶精粉呢，它其实不是真的奶制品，它是一些氢化的植物油，喝下去之后基本上就是在喝油，而且也会有一些反式脂肪，反式脂肪在身体里面基本上不会代谢的哦。一杯无糖的奶精蒸奶下肚，等于就吃上两碗白饭的热量，很可怕。那有些人会想说，奶精不好，那我换鲜奶总可以吧？但是鲜奶茶里面那些乳糖含量啊、蛋白质、脂肪，如果一天还是没有控制量，一天喝个两杯，热量也是相当于一个鸡腿便当。但是呢，如果硬要比的话啦，鲜奶茶还是比奶精奶茶好一些些。如果在认真减脂期，可能要限制自己的每周手摇饮的频率啊，不要超过一周两次。在喝手摇饮之前，大家可以先把胃弄饱，先吃一些纤维质食物，或者是先吃一些蛋白质食物，让后续的糖分吸收减少。那再来就是大家可以考虑，就是喝单纯的茶就好，不要加奶，不要加糖，不要加料。更好的话可以点绿茶，绿茶里面的儿茶素啊，其实可以让我们的减脂效率更提高哦。那第四点呢，就是不要在晚上喝。如果真的很想要喝这些手摇饮啊，这些 NG 食物，尽量把这些时间放在白天，它可以让我们的进食生理时钟比较顺畅。第二个，晚上吃东西啊，会让身体的食物产热率比较低，所以长期下来，这些多余的能量就会囤积成脂肪，那就会成为三高的危险族群。如果大家真的非常想要喝手摇饮，但是又不想破戒，要怎么办呢？提供给大家一个小吴医师以前在戒断手摇饮过程中也会自己做的一个手摇饮策略，就是我会去泡一些无糖的茶，像是果泡茶啊，或者是红茶或绿茶，自己再额外加一个奇亚籽。奇亚籽呢，它其实是算是好油，那或者是大家也可以去买一些无糖的爱玉或是无糖的仙草，加进去又有口感，又有在喝饮料的感觉，这样剥夺感比较不会那么重，提供给大家。夏天饮料陷阱二：零卡汽水。那零卡汽水的陷阱大家要小心，不是零卡就不会胖，表面上好像没有吸收热量，没有差，但是这些人工甜味剂和额外的添加物啊，其实都会让我们的身体发炎，那免疫力变差，内分泌失调，那这样结果下来一样会胖哦。另外我们可以从肠道来看一下这件事情，大肠就像一个生态环境，人体没有吸收的残渣都会进入这里，成为肠道菌的养分，所以你提供的食物就会造就不同的菌虫组合，不同的组合制造出的代谢体就会进一步从不同层面影响到我们的生理状态。举例来说，如果习惯吃麦当劳炸鸡，就会增加分解脂肪酸胆酸的菌虫，然后就会产生刺激身体慢性发炎的代谢产物，像是 LPS， 影响到免疫啊、内分泌系统。零卡汽水之所以那么好喝，能够取代一般汽水被大众渐渐接受，其实就是因为它里面额外加了一些人工甜味剂，也就是代糖。代糖呢，就像刚刚所说，它其实会影响到我们的肠道菌虫，影响平衡。那再来，代糖这些人工甜味剂，它会让我们的一些饱足感荷尔蒙，像是 GLP-1、GIP 都被干扰，所以饱足感下降，饥饿感上升，总体来说胃口反而变大，无形中会让我们一直想要去吃东西。那什么叫做胰岛素的投其反应呢？虽然人工甜味剂不是葡萄糖，照理来说应该不刺激胰岛素，但是很多研究发现说，舌头尝到甜味的时候，它也会让我们的胰岛素释放。那有在关注我们频道的朋友也知道说，如果胰岛素啊常常我们在那边坐云霄飞车，其实就会让我们的胰岛素阻抗越来越严重，更不容易瘦下来哦。那另外有一些研究也有指出说，人工甜味剂啊可能会提升糖尿病、心血管疾病的风险，甚至在某一些前瞻性研究里面，代糖可能和失智和阿兹海默症都有一些关联性。但是大家要特别注意，这些关于代糖的研究啊，其实目前科学界啦、医学界并没有一个明确的结论，莫衷一是。有些研究显示说有关联，但是有关联并不一定就代表是造成疾病的原因，
这些疾病的因子可能会受到多重因素的影响。举例来说，会去使用代糖人通常都是体重比较重，或是本身有三高族群，他想要控制一下自己的糖类摄取量，所以他们罹病的风险本来就会比较高。不能说是代糖造成这个病，可能是会使用代糖人他本身的特质可能就会容易发展出这样的疾病。糖瘾的戒除啊，其实就像戒毒一样，没有办法说我今天超喜欢吃糖，明天说不吃就不吃。所以短期来说，用代糖来做一个替代方式其实也不是不行，但是大家要特别注意，绝对不可以长期依赖，不要天天使用。那被许多网友们戏称为肥宅快乐水的可乐呢，它可能让身体不快乐哦。为了好喝啊，这些产品通常还会再额外添加一些色素防腐剂，这些添加物可能会影响到我们的免疫反应，让我们更容易过敏，那它也会让我们的代谢疾病、肥胖、心血管疾病的风险增加，甚至有可能会造成骨质疏松和牙齿腐蚀。那如果还是好想喝啊怎么办？如果你真的还是很想喝，我建议大家可以翻到后面去看一下它的成分表，去认识一下你喝的呢到底是汽水饮料还是化学物哦。第二个教大家一点小 tip 哦，就是每次想要喝饮料的时候啊，你就翻到背面去看它价格，哇，40块，如果把这40块存下来，一个月其实也累积了不少的金额，就可以让大家去吃好料，去玩好玩的咯。夏天饮料陷阱三，顶卡能量饮料。那大家要特别注意咯，这些饮料能够快速提神，其实都是跟身体预知来的。这些能量饮中提神的成分呢，其实就是靠咖啡因。这些咖啡因如果摄取到大量啊，可能会对我们的心血管系统啊造成一些负面的影响，像是增加心脏病、高血压和中风的风险。如果大量喝，可能会造成我们的失眠的状况啊，睡眠质量下降，甚至让身体的皮质醇上升，身体就会处于一个耗电模式。那蛮多人会把这些无糖能量饮啊当成运动的时候补水的一个方法，但是要注意，咖啡因它其实有一些轻度的利尿效果，它可能会让你喝进去之后反而尿得更多，越喝越渴。所以运动中如果想要补充水分，建议大家还是喝白开水就好了。那如果真的还是好想喝要怎么办呢？大家要小心，这样的能量饮啊其实不应该成为日常饮品，不要每天都喝，如果真的喝的话每天就一罐为限。这些能量饮啊千万不要和酒精混着一起喝，因为酒精对于中枢神经是一个抑制性的反应，那能量饮中的咖啡因它是一个兴奋性的作用，所以这样子加成下来，它会让你觉得喝酒好像变得比较不容易醉，但实际上呢，酒精可能会越喝越多，进而造成酒精中毒的风险。想要用能量饮来提升运动表现，也要注意在运动后要适度的休息修复，也要再额外补充一些水分哦。那最后帮大家做一个重点小整理，第一个要区分一下手摇饮它是真无糖还是假无糖，或者是有没有加奶精还是过多的鲜奶，其实都会影响到减重的效率哦。第二点，这些零卡的饮料啊，其实它里面添加的一些人工甜味剂、香料、防腐剂，或是让我们更好喝的一些成分，都会让我们身体发炎，影响免疫反应，从肠道菌的原理呢，都会让我们的身体越来越远离健康哦。第三个，能量饮里面的咖啡因如果过量的话，会让我们身体处于一个长期耗电的模式，会增加我们的心脏和大脑的负担。在看完这支影片之后，相信大家对于无糖手摇饮、健康能量饮还有零卡的汽水有更清楚的认识。这些看似无害的饮料其实潜藏着许多健康危机，如果真的很想要喝饮料，那就选择健康的吧，像是无糖茶、水啊，其实都很棒。珍爱自己，从健康的饮食开始。